老船长快要笑疯了，他终于找到了松叶蟹老巢，每个笼子都爬满了密密麻麻的松叶蟹，很多老船员都没见过这么好的收获。要在茫茫大海上找到松叶蟹的老窝非常困难，没想到却被乔纳森船长误打误撞地碰到了。船长和船员都激动坏了，这泼天的富贵终于轮到他们了。即使放生了小蟹和母蟹，每个笼子的螃蟹数量都达到了1000只左右。船长跑到甲板上和船员一起庆祝丰收，难得白令海风和日丽，好收获加上好天气，也让船员们心情大好。他们把船上所有的笼子都投放在这里，这么多螃蟹10天内就可以把船舱装满。到时船长将拉着22万磅松叶蟹返回码头卸货。西格船长卸掉螃蟹后，马上返回了白令海蟹场。他之前留在这里的150个笼子已经在海底超过48小时，不出所料依然是个个爆满，每笼的平均数量都在1000只左右。西格今年总共有80万磅松叶蟹配额，大概需要装满4船，现在的捕获量非常大，如果能保持这个数字下去，10天内就可以装满第3船。最近松叶蟹的价格比往年上涨很多，西格船长计划1个半月完成所有配额，趁现在行情好的时候抓完所有螃蟹，然后就去鳕鱼场捕捞黑鳕鱼。黑鳕鱼的利润虽然没有螃蟹多，但如果捕捞的数量多，同样也有很可观的收益。杰克船长这边的情况比较糟糕，这里的天气非常不好，风浪很大。他今年总共有33万磅松叶蟹配额，大概需要装满2船，现在已经完成了64%。恶劣的天气并没有影响他们回收蟹笼，船员在甲板抛出钩子，铁钩勾住浮漂后，要尽快将它拉到船上，然后将绳子塞进绞盘，借助绞盘的力量才能将笼子从海底拉上来。拉出水面后，再用吊车将笼子吊上甲板。杰克这次选择的位置不错，里面松叶蟹的数量也很庞大，分拣完成后也能达到600只以上。在风浪中捕蟹的危险系数比平时大很多，总有些大浪会突然拍上甲板，船长需要及时向船员发出预警。大浪过后要尽快清点人数，如果被卷进海里，获救的希望很低。螃蟹多的时候，船员通常要在甲板上日夜捕捞，只有很少的时间吃饭和休息，对人的体力和毅力都是很大的考验。经过12天的日夜捕捞，杰克的船舱也终于装满，马上就可以返回码头卸货。船员在这个时候终于可以好好的睡上一觉了。马克船长这边的情况更加糟糕，不仅气温骤降到-40度，还下起了鹅毛大雪。船员要在这样的极端环境中投放90个蟹笼，每个蟹笼都重达800磅，至少需要10个小时才能完成。在白令海捕蟹就是这样，不仅要面对各种极端天气，很多时候还要超负荷完成工作，虽然回报很高，但能坚持下来的却很少。